为什么大家总把诚意的实力误当成运气？先说个现象，那几年大概是2020年前后吧，追诚意的人里头一直有那么一批人抱着一个判断，他们相信这个人早晚会成，不是空喊口号那种相信，是很笃定的，带点你们等着看的那种笃定。当时说这种话，底下响应的人不多，偶尔还有人回一句借你吉言，客客气气，但你能听出来那份客气里带着点你们粉丝都这样的敷衍，没人真把这份判断当回事。结果呢？结果几年过去，这份当年没人当真的判断，它一点一点变成现实了。然后有意思的事情就来了。这2年我常常刷到一种评论，说诚意这个人啊，命好运气好，踩中了风口。甚至有人半开玩笑的讲，说追诚意的讲点玄学，好像他能走到今天，是有什么说不清道不明的运气在拖着。我今天想聊的就是这个玄学，但我不想用玄学的方式聊，我想反过来用一点认知心理学，把这个所谓的玄学翻译成科学。其实想想，这事儿分量比看上去重，因为它不只关于诚意一个人，它关于我们所有人，关于我们是怎么系统性地、习惯性的去误读一个人的努力的。你把这层想明白了，你看很多人、很多事，眼光都会不一样。行，那咱们一层一层剥。我把它分成4层，从最表面一直挖到最底下。第一层，你看到的，大众看诚意，第一反应是什么？我观察下来，最高频的解释就2字：运气。选对了剧，赶上了档期，平台正好在推，观众口味正好在那个点上，你把这些串起来，好像一个人能成，全是天上掉下来的，他自己没使多大劲。说白了，这是最省力的解释。人嘛，是有认知惰性的，看到一个结果特别好，又不了解中间的过程，大脑就自动填一个词进去，运气。填完就舒服了，这个事儿就解释完了，不用再往下想了。这是大脑给自己省电的一种方式，谁都这样，包括我。但你想想看，这个解释有个巨大的漏洞。如果全是运气，那为什么偏偏是他，而不是别的人？风口那么大，同一阵风底下站着的人多了去了，凭什么这阵风把它吹起来了，把旁边那些人吹散了？运气这个词解释不了为什么是他，它只能解释发生了，解释不了为什么发生在这个人身上。这一步其实是一盘长远布局的结果。我先把这个结论撂这儿，后面一层一层证明给你看。第2层，媒体没告诉你的，这里就得请出第一个心理学概念了，归因偏差，英文叫 attribution bias， 翻译成人话就是人类的大脑在解释成功这件事上是有系统性偏心的。而且这个偏心特别有意思，它对内对外2套标准。你自己成功了，你会归因于什么？努力、能力、判断力、坚持，对吧？全是你内部的东西，是你应得的。可换成是别人成功了呢？我们就特别容易归因于外部，运气好，背景硬，时机巧，有人捧。我给你举个特别日常的例子，你就懂了。你自己考试考好了，你会说我复习到位了，同桌考好了，你心里第一反应可能是他运气好，押中题了。同一件事，主角一换，解释就换了。这个偏差，心理学上研究得很透了。这部分我不是100%确定每个实验细节都记准了，但大方向是绝对没错的。我们看别人，天然倾向于低估他内在的努力，高估外部的偶然。所以诚意命好这个说法是怎么来的？你现在应该看明白了，这压根不是诚意的问题，这是我们这些旁观者的认知本能，天生就爱走运气这条捷径，因为它省事。那真相是什么？真相是那份2020年的判断能应验，恰恰因为它背后压根就不是运气。老粉应该记得，他有过很长一段没什么水花的日子，演配角，演反派，演那些不一定有人记得住名字的角色。等等，我得纠正我自己一下，我刚才脑子里蹦出来的年份是2018年，不对，那段积累期其实比这更早，从他刚出道那几年就开始了，
一路扑到2020年前后才慢慢被更多人看见。你自己去拉一遍他的作品时间线就懂了，那不是一朝一夕的事。那段时间他在干嘛？在积累，在没什么人看的地方，把该练的练了，该磨的磨了，该吃的苦吃了。所以当那个真正的机会来的时候，他接得住。这是关键，机会人人都可能碰上，但接不接得住是另一回事。食材好，厨子也好，这道菜端上来才好吃。你不能只夸端菜那一下的运气好，而假装前头备料、掌勺、控火那几个钟头不存在。第三层，真正的机制，自我实现预言。好，接着前面那个说，很多人一听自我实现预言，英文 self-fulfilling prophecy， 以为是那种你许个愿，念叨就成真的玄学。不是的，完全不是，这是最大的误解。它真正的意思是，一个信念会驱动行为，而行为又反过来改变结果。信念本身不施法，真正施法的是信念带来的那些实实在在的行动。你信一件事会成，于是你为它做了很多事，这些事累加起来，把它推成了真的。是行动在起作用，不是念头本身。你把这个机制套到诚意身上，那份它早晚会成的判断，为什么会成真？不是因为这句话有什么魔力，是因为持这个判断的人，真心信这件事的人，包括他自己在内，谁都没停下来。粉丝这边，该应援应援，该做数据做数据，该安利安利，一步戏一步戏的把人往里带。他自己那边，该拍拍，该磨磨，该沉淀沉淀。这一连串行为累积起来，一天一天，一年一年，才把当初那份没人当真的判断，一点一点推成了今天的事实。慢工出细活，这句话听着老套，但它就是这个机制最朴素、最准确的说法。没有一步登天，只有一步一步。所以粉丝这些年一直支持，是对的。我知道这几年舆论场上有人说饭圈这不好那不好，那是另一个大话题了，咱今天不扯远。但单就诚意这件事而言，那份我信他能成的坚持，本身就是让这份判断落地的其中一环，是行动链条上不可替代的一节。这种坚持值得被看见，也应该被看见。而且说句实在话，这个角度我自己也是最近才彻底想明白的。以前我也没往这儿想，就是笼统的觉得他厉害，觉得他能成，但你要问我为什么，我说不出个所以然。是把这套心理学框架套上去之后，我才反应过来，原来那不是我的直觉在乱下判断，那是有逻辑、有机制在底下撑着的。第四层，黑子为什么反而帮了倒忙？行，下一个点。这一层咱们从个体心理跳到群体心理，聊一个特别反直觉、特别有意思的现象。网上有种声音，我先说清楚啊，这不是我的观点，我只是把这个客观现象先摆出来给你看，就是那种针对某个艺人的成规模的恶意攻击。这个现象客观存在，我不否认，也没必要假装它不存在。但奇怪的地方在于，很多时候攻击越猛越密集，那个艺人的路人缘反而越好，新粉反而涨得越快。这听着不合常理，对吧？但它背后有两条实打实的心理学定律在起作用。一条叫史翠珊效应，简单说就是你越想压下一个东西，越想让大家别去关注它，结果往往适得其反，你这一压反倒把全网的注意力都招过来了，大家一看，哎，这里有事儿，都来围观。你想让它消失，你反而给它办了场发布会。另一条叫逆火效应，英文 backfire effect， 它讲的是当一场攻击明显过度，明显不讲道理，明显是在无理取闹的时候，旁观者心里那杆秤会不自觉地偏向被攻击的那一方。这是人的一种朴素正义感在起作用，看不惯以多欺少，以强凌弱。这两条套到诚意身上，逻辑就通了。那些恶意攻击，本质上是在给他免费拉曝光，硬生生把他推到了更多本来不认识他的路人眼前。而路人一旦被这么大动静勾起了好奇心，真去查了，真去看了他的作品，发现货真价实，业务能力扛得住，能 carry 得动一部戏，
那个 level 明明白白摆在那儿。这一下共情就反噬了，本来是奔着黑他去的，结果一通操作猛如虎，给他送来了一批新粉。所以你品，攻击之所以能帮到忙，前提是什么？前提是这个人本身经得起查。这一点太重要了，我得重点说。经不起查的人，你越拉他曝光，他垮得越快，一查底细就散了。而经得起查的人，你越拉他曝光，他长得越稳，因为每一个来查他的人，最后都变成了他的一个证据。诚意显然属于后者。所以这不是玄学，这是他底子够硬，硬到黑他的人反而成了给他抬轿子的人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咱们把这4层从头到尾串一遍。大家嘴里那个玄乎其玄的玄学，一层一层拆开看，其实清清楚楚，归因偏差，让人们习惯性的把他的努力误读成了运气，自我实现预言，解释了为什么那份长年累月的坚持能把一句话变成现实，逆火效应加上史翠珊效应，又解释了为什么连黑红到最后也是红。3条心理学机制往桌上一摆，命好这2个字就被彻底还原成了它本来的样子，实力加坚持加经得起查，没有一个字是靠玄学。说到底，这世上从来就没有什么玄学，有的只是有些人看得早，有些人看得懂，而大多数人真正看懂的时候，已经是很后来的事了。早看懂的那批人，当时看着像在讲玄学，其实他们只是比别人多看了几步。回到最开始那个现象，2020年前后那份他早晚会成的判断，到底是玄学，还是有那么一批人早就把这个人看穿了？我现在的答案很清楚，那不是玄学，那是有人在别人还没看懂的时候，先一步看懂了。他们没有预知未来的能力，他们只是看见了别人忽略的那些积累。时间做的事，只是替他们把当年那句没人信的话，一个字一个字补齐、验证、盖章而已。懂他的人，当年就懂了。